就其实我们这一组做的就是刚刚上一组讲的，就是它的 Twitter 跟 Plunk 的那个 communication。那可是其实我们原本不是要做这个啊，我们原本是要做就是有关音乐播放的，可是就遇到一些瓶颈啊，就是我们原本想做的东西就是比如说你带一个随身听，然后它可以提供你个人播放的系统啊服务啊，然后就是你可以就是每个人就是用他的 ID 当做他的账号，然后就连接到就是网站上去，然后提供就是个人化的就是音乐播放的功能。可是因为就遇到就是它的 SL 中的那个 media 的播放啊，它必须就是限制在土地上，它就没办法让你跟着走，然后就是所以就是这样的，所以就是因为这样的原因，所以就是我们最后就没有要做这个。然后因为刚好就是好像是学长是之前是做类似的专题，然后我们也有那个就问过梅心老师啊，就是遇到一些就是觉得没办法实现我们要的要求，所以就最后就是做那个 Twitter 跟 Plunk 的连接。那我们就开始讲这两个东西。这边是 outline， 然后我们讲一下会分动机，然后Twitter 跟 Plunk 的那个 bird， 然后还有里面介绍一些它相关的 API， 还有那个会用它过程中使用到一些函数，那个我们是透过 PHP 去做那个中介那个媒介，然后来发送这样，然后还有介绍一下物件的制作，然后最后 demo 还有 visual work 这样。然后这个，好，动机就是现在是一个开放性的空间嘛，然后它是可以和外界互通有那个互通，可是却又有一些限制啊，所以它才会特别说他们整个 SecondNet 里面是一个 in world， 然后相对外面的而是 real world 或者 out world。那如果我们能做这两个世界的嫁接，那就是还蛮有趣的，所以我们当初就想要做这个，后来换了一个主题之后，我们就决定做这个。然后先看看我们如果这样交叉，如果在使用浏览器这样 PO 的话，就是比较麻烦。如果我们可以直接透过直接在上面 command line 就是 channel 上聊天的时候，那我们可以选择发送或不发送，那就可以那个省得这样一道麻烦，就是我们当初的动机。然后我们这边就简单讲一下 Twitter 的 API 啊。然后 Twitter 它 API 主要就是要参考 Twitter 上面这个它的那个 API documentation， 然后讲的是蛮详细的。然后它使用的方式就是 REST 的那个方式啊。然后 REST 就是老师上课过去有讲过嘛，然后是那个洛伊 Builder 他那个他博士论文嘛，在2000年提出的那个一个方式，就是相较于传统的那个 XML、RPC 还有跟那个 SOAP， 它是一个非常简洁，然后透过一个简短的，就把所有的你做的 action， 然后它都是透过 URI 或者是我们习惯 URL， 然后它就去接受这个命令，然后相对应的回传它接受命令所做出来动作成果这样。那我们用到几个，下面是有很多像 Timeline Master， 还有 Status， 还有 User， 还有 OAuth， 很多那些 Master 都有，就是 API 提供的，可是因为时间有点冲突，然后没有一个 review， 我们想说能传出去，然后收回来这样就好了。那所以我们 focus 就它主要功能就是 Frame Timeline 这个功能，然后还有那个 Status Update 这两个是一个是传，一个是接收讯息这样。然后这边就是简单看一下 Twitter API 它一些相关的那个spec 这样子。它的 URL 就是长这副德行这样子，你只要是它 REST 它那个位置，就是你把你 HTTP 的那个 post 送到这个网址，然后它就会相对应就会回传它要给你的资料。然后它的 format 有那个 XML， 还有 JSON， 然后还有 RSS， 还有一个是忘记了，之前有看到最多
不是每个Mesa 都有，可是 XML 跟 JSON 是基本上是几乎每个Mesa 都提供对。然后 IRCS 跟另外一个不知道什么是相关，也是 XML 系列的那个，它那个 data format 是有些 Mesa 是有提供这样子。然后 HTTP 的 Mesa 就是 Post 嘛，然后它的参数我们看的这个就是以 status update 这个作为那个来看的话，它有需要的有什么？就是 status， 然后像 Twitter 跟 Perk 他们这些 micro blog 他们的那个字数限定都是有限嘛，所以它是140个 character。然后下面是一些它的 option 有，就是这些这可加可不加嘛，像 latitude 跟 longitude 这经纬度，然后还有一些细部的那个，如果有需要的话，那就是查一下再看到。再来是 Perk API，Perk API。那时候我们开始在找的时候，因为 Twitter 实际上是我们参考那个课本上有个 Twitter Box， 依它的那个来做嘛。那如果我们做那个，大家可能我不知道，可能大家比较少有课本那个，如果有课本，那可能就会发现，那有可能你可以质疑说，我们并不是那个就直接抄它，可是实际上我没有用它所有Mesa，我是根据自己的想法，就是懂得我才用，所以我并没有只做，它实际上有做比较多的功能。然后，所以我们决定顺便再做一下 Perk， 就是证明说我们的确是自己学习过后再那样。所以，然后在找 Perk 那个 API 相关资料的时候，就有提到啊，当初Perk 一直没有 publish 它的那个 API 出来啊，一直到去年的12月才 publish。那像其他过去没有 publish 还是可以用啊，就像之前Web 攻防那时候上了，就是所谓的一种形式的 hack 嘛。那我们是像 hack Google Calendar、Google Map 那些，它过去提供不够完整，那我们就那个可以使用自己，譬如说踹参数什么来取得一些资料。那过去就是这样子。那直到去年12月的时候，它正式公布一套标准，就不需要在上面踹。虽然说好像已经有unofficial 那个就是非官方已经大概能了解它运作机制，但是能公布官方还是比较好的。然后再来这边就是也是。它的 Mesa 也是跟 Twitter 一样有很多，那主要就是这几个提到的是有就 user 还有 timeline， 这些是我们一样 login 啊那些我们都需要用到，然后像 app， 那我们就是要新增资料进去的时候，那我们就会用到。再来社区是就先列出来这样子，我们实际上没有用到这个。然后 Perk API 这边。一样是看一下它的整个范例，就看一个相关，就是 Get Perk 这个，它的 URL 就是这样子，前面这个，然后前面是 www.perk.com 这样子，然后接这边这一串，然后它需要 login， 然后这就是它比较不一样一样 ，Twitter 并不需要，不是说它不用 login 的，实际上就是它每次在发送的时候，它都需要把它的 username 跟 password 一起传过去这样子，然后。Perk 它使用的是用那个就是 cookie 的方式来存，它存的，也就是说你只要已经 login 的话，你没有 log out， 那就是接下来工作就不需要，就可以透过 cookie 来做存取就对了。然后这边它require的参数就只有 API key 而已，然后上面是选择性的，像 offset 啊，就是时间，你可以就是说回传那个比 offset 还要就是那个时间，你要哪个时段的那个。相关的内容这样子，然后限制呢就是预设是20个，那你可以增多或减少这样。然后 filter 你可以就是这边我没有特别研究，然后就是应该就是师傅或者是公开的，或者是回应，或者是个人这样子。然后 return 的 format 呢，这边我没有看很多啊，不过因为主要的话就是这种。Get 或者 Post， 那它通常都只有接上而已。那我应该是只有接上而已，它资源比较少，没有像让那个 Twitter 可以支援到它没有的。那我们看一下那个第一时间的差异啊 ，Twitter API 跟 Perk API 啊，那 Perk 很明显的就是它的应该说认证机制比较不一样。它API 这边就是它需要申请一个 API